就让他这样。哎，开好啊，你不要开出海啊！要开。目标水色码头。然后特斯拉再加满回来。那个大船去捞我们。这也是天鹅牌特斯拉嘞。屁嘞，天鹅牌，然后开过去没电了，咱们一起。碰碰车啊，海上碰碰车。你不要撞人啊！你要尤其是撞大船更惨。我们先死。啊，已经有人碰了，我没有，差一点。